还是对这里，有没有？你如果今天对这里，是不是？当然有的人说对这里，啊，对这里，我们没有看好看。那你如果今天这样子，我感觉比较协调，阴影比较集中在那个位置上。啊，记得袖子也一样在对这里。一般来讲，下面会往下降，因为手会不会刚好。你如果刚好，上面都不对。你试试看，如果你袖子下面是刚好对，我再讲一次，那个袖子。会怎么对？来，不用不用不用。来，你今天我讲这个是经验法则的技巧的笔。记得，你这样子放，我都会下来一分，下来一分，下来一分。为什么？好，我画给你看。因为格子斜的问题。好，那你看这个条纹在这里，刚好在车簧的地方。很多人不会。你把它不稳啊，不稳，你感觉好像变这样子，它实际上是把它拉下来。你仔细看我反而这样子，你在车的时候，它是会对这里啊，有没有？就是它会往这边跑，你我让它下来一点，比较足够一点。你仔细看到这个车缝剪接的地方，它已经往下降，往下降。啊，你让它车好的时候，车好的时候。感觉有点往下降，但是它在包弧的时候，它会往上跑。好，这个是关键的。到这里，这个位置，就是这个位置。我们讲这个位置，你就简单来看嘛。你一定是在这里啊。好了，这样讲，这里车两分，这里车一公分，这里车一公分，是不是要这么宽？举例啊，要这么宽，你就把它放在对的位置，放在对的位置，啊，因为它也会吃水量嘛，在这里，那你去标示这个碳，记得。这个位置好，就是说你把它摆好，摆在这个位置。如果你今天缝上来的位置，是在这里，